韩主任，然后各位老师，大家好。那我觉得真的是小手拉大手哦，就是小学拉大学哈。那事实上，我发现自由软体其实在台湾推得最前的、会做努力的，其实是我们的小学老师，这是非常值得让人尊敬的一件事情。那在大学里面，其实大部分的老师都是在拼 SCI 的论文，那他们其实不太在乎到底用什么软体。好，那今天呢，我非常荣幸有机会在这里呢，跟各位介绍一些我们在教育部的支持底下经营了几年的资讯志工的经验。为了要让我们的孩子呢，让我们的学生能够得到更好的学习，那接下来他们具备了这样的一个经验之后，我们发现让他们有一些文化冲击的场域里面，他们更能够发现一些软体的价值。好，那我今天大概会从整个自由软体跟志工跟服务学习三个观点切进来，然后看一下我们做了些哪些事情，跟各位贵宾来分享。那第一个，我们先来看一下志工这到底它是什么意思？那这是 Wiki 上的一个 definition。那事实上，它主要是要改善我们的生活的品质，生活的品质。就是说，刚才这个阿刚老师说，他开始用了自由软体的话，他不太用 Windows。我相信他在用自由软体的过程里面，他一定享受到一种非常舒服的感觉。他的生活不是说只用软体而已。可是他感到那个不一样的感觉这是一个 quality。那另外呢，我们发现在自由软体的世界里面，非常有机会能够增进我们的学生或者是使用者的一些个人的技巧。那这在一般的软体里面，因为它商业软体，它什么都帮你处理得好好的，那看起来呢好像会越来越没有去思考。那我觉得发现呢，自由软体的确在这方面有些帮助。那最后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为什么去做志工？通常是从心理出发。那从你心理出发，你会得到一种无上的快乐。但在我们的生活非常有很多的压力或者一些不愉快我们的情况底下，你会发现你可以进入到另外一个世界。那我发现呢，在学生的环境里面开始推动这个志工的时候，也的确可以看到这些特质。那 Linus 这个创始人，大家可能知道他这位先生，他曾经讲过一句话。那因为我本身是资讯工程的背景，那当然看到这句话特别有感觉。他说你跟我谈什么都没有用 ，talk is cheap。好，然后说 show me the code， 你就给我看程式码，其余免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所以，当我们回头去检视 open source 或者 free software 它的一些定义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我其实没有要各位看什么东西，你只要看颜色就好。你会发现里面就是 software 啦、code 啦，等等 source code 好像都是程式码。但是你再回头再看一下，在这个开源软体的定义里面，其实真正跟程式码真正有关，其实只有2点。它其实其他事情都跟程式码无关。那换句话说，在一个自由软体或者开源软体的这个相关的事情里面，到底有多少事情是跟程式码有关？其实很多是跟程式码无关的事情。所以有位先生这个他就讲了一句话，在2012年的一篇 CACM。如果您是资讯背景的人，你大概就会知道communication 的 ACM 它是最重要的一份杂志。那它有一个 blog， 那它上面就讲了一句话，就反驳刚才那位先生讲的话，就 talk is valuable。换句话说，沟通其实是相当的重要。所以这个孙子密呢，在推动自由软体的过程里面，其实他就非常的这个必须花很多力气去 talk 那另外一个，我们再来看，现在的大学里面都在推 service learning， 就是所谓的服务学习。服务学习跟一般的服务教育有点不太一样，就是说服务学习它是透过专业来做自愿性的服务。但是呢，我在上面特别标示，我不知道后面看得清楚看不清楚。它事实上是一种教学方法。我们都知道说，当老师以后学东西学得最好。那去做了以后，学东西也会学得比较好，比听来得好。那我们马上就问一件事情说，那服务学习跟资管系的学生的关系到底是什么？那有一份统计资料，在2008年以前，在有一个美国的一个服务学习的网站上面有300个案子，
那这个300那个叫 Campus 的 website， 那这300个案子里面，其中只有5个案子跟电脑资讯类有关。换句话说，295个案子的服务学习的专案都跟电脑无关。这是2008年的时候的事情，大概4年前而已。换句话说，服务学习跟资讯类好像一直都被分开来。那后来呢？刚才提到的那位先生说 ，talk is valuable， 他就是提到说，我们在程式码之外，其实还有好多的事情可以做。那另外呢，我们在带学生的过程里面，因为是资讯管理系，他们为了能够让这个资讯在组织里面发挥作用，所以他们对组织的管理都必须要有一些基本的素养。所以我们后来发现，透过服务学习，这个尤其是非常感谢教育部的资讯志工的计划，可以让学生去体验，就是管理的实务，因为他要做很多的管理类的工作。那各位可以看到我右手边有画一个红色的标志，事实上那是手的意思。那你可以看到最下面在拉丁文里面所谓的管理，就是用手去领导。那领导统御其实在管理里面是非常重要的，在那什么产销人发财这几个领域以外。那在今年2月份出了一本书，这本书呢就是 Service Learning in Computer and Information Science， 它的这个 site 在最下面。那它里面提到几件事情，就是说，那服务学习跟电脑有关，那到底可以做哪些事情？它就定了一个 framework， 定了一个框架。但是我后来发现，我们的这种志愿服务完全没有在这框架里面。这是今年2月份出的一本书。那换句话说，我发现，真的我们资讯类跟志愿服务的确有一些事情是真的可以把它做得更好的。那另外在管理上面呢，我们发现在领导统御里面，彼得·杜拉克，我想在座可能很多人都听过，他是管理学的大师。但是呢，他在谈非营利组织管理的时候，他特别强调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个所谓的领导，它不是在于领袖的魅力，看谁站出来他比较有魅力，而是一种使命。这种使命来自于理念的认同。所以刚才这个韩主任特别提到，这是一场非常温馨的这个发表会。那这里面可以感觉一种自由的气息。那换句话说，每次我们谈到自由软体的时候，其实心里面感觉好像自己跟自由沾上一点边。也许生活上并没有那么的自由。那近几年呢，开始有人在推动一件事情，就是所谓的志工企业家。那志工企业家跟商业的企业家有什么不一样？商业企业家他改变的是经济，志工企业家改变的是我们的 society， 是我们的社会。所以我想在自由软体的社群里面可以看到一些老师们的特质，是他们发现这社会有一些现象是不尽合理，有些社会有些现象是可以被改善。我感觉到的特质了。所以我觉得说，那这个志工企业家就开始在推动说，当我们教导出来的一些孩子，他将来开始真的赚了钱了，他开始是不是有一些社会的责任，所谓的 CSR 等等？那我发现在整个全世界都开始在往这个方向走的时候，我就觉得非常非常的快乐。我有一个同学，他是亿万富豪，他靠软体起家，他非常羡慕我的生活。我其实我的财富跟他比真的是非常非常少。那他知道我在带学生做志工，他说他明年一定要跟我去。那我另外一个同学是宏达电台湾区总经理，以前是我的室友。他发现我在带学生做志工，他说你需要什么，你跟我讲，我来想办法。那他在宏达电里面压力非常大，曾经严重到整个眼睛神经都失调。但是他非常非常认同我们在推动透过自由软体，因为都是学电脑的人，对这个东西很有感觉，来推动志工经验。换句话说，这个很多其实藏在很多人心里。那我们这个自由软体的社群看起来就是有机会来把这个讯息散播出去，应该是可以把更多的人拉到这个比较正面的一个领域里面来。那所以我们系上大概在2年前呢就开始逐渐的推动。那刚才呢提到说，像 Mark 那位先生他谈到，在一个软体开发的过程里面，因为我们并不是真理大学，并不是像台大、台科大或者清大，我们的学生可以非常的全部的直接的投入到写程式的工作领域，所以我们很早就开始在思考说，那除了直接写程式的领域以外，我们还可以做些什么？那因为刚好我们有一些管理的课程可以搭配，我们就发现可以在产品的行销啦，或者是专案经理各方面开始可以一些着力。
那刚好就对应到 talk is valuable 这件事情上面。那我们先前是在教育部的资讯志工计划里面在做10门，大概做了今年已经是第5年了。那我们从前3年开始就开始到越南去做。那到越南去做呢，其实第1年就还好，第1年我们就是 Windows 我们也不管 Windows 或者是这个 EasyGo 的东西，我们就发现就想教什么就教什么，其实有点随便乱教了，我个人觉得因为我们教的是小朋友，那边是弱势的台裔子弟。而第2年就不太一样，第2年呢，我们合作的单位告知我们就要帮忙培训6所中小学的教师，我们就发现我们不能乱搞那这时候我们马上想到一个问题，那这个问题我用一个事情来解释。我在7月份的时候，为了筹备我们要捐赠的电脑，我找了台北市电脑工会的这个副执行长，我跟他讲。那我跟他讲的时候，我第一个就问他一个问题，我说：副执行长，你知不知道台湾的资讯教育的特色是什么？他想说我是电脑工会的副执行长，我怎么可能不知道？他刚开始本来很有信心，可是他脸色开始慢慢变。我们事实上当时在边吃饭边聊，我发现好像给他很难堪。我跟他说，我们有一个 EasyGo， 你知不知道？我们在中小学里面在推动这些东西。他说他真的不知道。我就发现说，这个就是我们的特色。我说你除了这个以外，因为他还不懂这个东西，我就说，那你发现台湾的资讯教育还有什么特色有没有？他想了半天，他也说不出来，还真的没有。所以呢，事实上我们在去年的时候，我就在思考这个问题，其实是长期在思考，那就发现我们去年就把这个东西带到越南去。那也感谢这个 Eric 跟新城的帮忙，我们在那边做越南文化，就是把EasyGo的环境，我们这里做中文化。我们就去帮他们来介绍说，他们也可以发展，然后做越南文化。那越南是共产政权，他们事实上在2009年，刚才阿刚老师提到行政系统，他们在2009年本来有一个非常伟大的目标，他们全部的行政全部都要以 Linux 当平台。这个之前好像中国大陆也尝试这样做过，不过当然这个微软是这个非常厉害的事实上，我先前有很短的时间在微软任职过了OK， 那现在背叛走到这里来，因为 Eric 在。那我们今年呢，就把这些东西一样带到内蒙古去。那等一下会有更多的介绍。那重点是我们系上就把这个定为主轴。我们发现，在教学方法很多的方法，我们做的并不是很有效，我们就带着学生去做，那提供学生一个练习的场域。那我们发现这几年下来，有参与的学生，其实最后的表现都相当的杰出。那我们今年呢，这个考研究所啦，上成大啦、北科大啦、台北大学等等，学生还蛮多的。那这些学生全部都参与过资讯志工的计划，所以也许我不太清楚这个韩主任对资讯志工的成效怎么样其实我看到的是他的影响层面相当的广，让我们的这个孩子呢有另外一种出口，不然我们的孩子其实在念书上面也不一定都可以，每个人都可以。念得很顺利，他的跟他做事情需要的能力是非常的多元的。那他可以透过做志工这件事情，发现在多元的这个事情当中，他可以找到自己有兴趣的一部分。这个卖软体跟写程式，各位可能不太清楚，其实卖软体是比较好赚钱的。OK， 那所以呢，我们系上呢，学生下来几乎4年下来，几乎会有16到22个学分，他只要从事这方面的相关的这个工作这个服务。那另外我们系上还在推，就是直接给他6学分就丢到海外去，就是直接在做资讯志工这样的一个服务。那最主要是我们先前的这个一些经验呢，非常的好OK， 那当然这个偏乡或者是落后的区域，如果他贫穷，我不知道他有没有选择的自由。那我们后来发现，他们其实没有。换句话说，他们的资讯是不对称、是不对等，他们其实是不太清楚。先回头讲一件事情，就是为什么我会接触自由软体。其实我们在大学念书的时候，当然会学 Linux， 会下那些指令，但是当时并没有特别去感觉到说是不是自由软体但是后来是我在教学的过程里面，有一次我在教C++的时候，有一个学生就不写作业。那我后来跟他提醒了几次，他还是不写。那后来我就直接问他了，我说你为什么不写？他说老师，我家没有 Visual Studio， 没有 Visual C++，那时候叫 Visual C++，是微软的产品。
我心里想，对吼，他家没有，他怎么办？我就想，我们以前的怎么办？我们以前就是用盗版，这是无可讳言。我想在座很多老师曾经有这样的经验。但是我想一想，不对啊，我又不能叫他说你要用盗版，我嘴巴也讲不出这样的话。我说，可是别的同学都有写的，我也只能这样讲。那事后呢，从那个学期之后，我就开始积极的去找一些自由软体，可以让学生呢回家可以继续练习，然后我也可以光明正大的要求他来写作业。那这样一门课完了之后，后来我发现，哇，好多门课都可以这样做啊。比如说商业智慧，它必须要做很多 data mining， 我发现也很多。那甚至在供应链管理，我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有一家资讯软体公司，全世界在那个领域是最大，叫 i2， 个人可能没有听过，因为它是做供应链，那非常非常昂贵，比那个 SAP 都还贵。好，如果您知道 SAP 的话，做 ERP 的，那结果那里面其实早就有很多的这个 open source 或 free software， 那这个我以前完全没有想过。换句话说，只是因为一个学生告诉我一件他的困扰，然后就开启了我一扇窗。那当然在先前有一些酝酿，所以我就发现说，这个的确是一个非常棒的事情，就是可以推动自由软体。那事实上我们在看到的，我们在服务的过程看到的一些困境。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我们去越南胡志明市，那因为它是一个海外数位机会中心，那它的电脑非常的老旧，那资策会呢会每年给他们一些新的软体。那有一年我们在那里的时候呢，当地的这个负责人主任就拿给我说，这个是资策会刚寄来的一个防毒软体，要钱的，它有1年的这个有效期，那你可不可以帮我装了一下？结果发现它需要的硬体设备远超过那个点可以支付的，换句话说根本就不能装。当然这个因为那个防毒软体是厂商捐赠的，那资策会就直接把它寄过来。资策会我们也是好朋友了，就不是要说他的坏话。但是我一直说，看起来我们在一些弱势的环境里面，其实它很多的条件是必须要被特殊考量，它没办法说我们在都市里面就以为全天下都是像有都市一样的生活。那另外呢，我们不管在越南因为越南我们去那个山区服务，因为那个它最有名的菜叫逃跑菜。那为什么叫逃跑菜？因为它是南北越战争的时候，北越主要在运送救援这个支持物资的一个路线，它常常要躲藏美军，所以它躲在山里面呢，其实要躲很长的一段时间，其实没有东西可以吃，就只能吃一种菜，那种菜就是逃跑菜。那我们去那个区域呢，男人呢都死光了。所以那里的中小学教师9成9全部都只剩女性，而且都是很上了年纪，因为很偏乡，其实没有年轻的老师。那他们在学习电脑的过程里面就相当的辛苦，他们对外界的资讯都完全是很陌生的那另外呢，就是这下面就是我们这次到内蒙古在安塔拉，等一下会讲那我们另外我们自己在做服务工作的过程里面，我讲一个非常我忘了，就是有一次学生要剪一支影片。他好像是用 Movie Maker 还是什么，我也忘记了。反正要版权的。结果呢，他用的是试用版，就剪了那支片子以后呢，就那试用版的这个期限过了，就他就没办法打开那个档案。说那些年剪的东西都不见了吗？他说对，就完全都不见了。当然我自己没有去剪，没有去深究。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就很可惜。所以刚才阿刚老师介绍了 OpenShot 或者是那个 HeadLife 我觉得那都是非常棒的东西。那这是我们先前在越南上的课程。那你可以看到，其实一开始的时候，应该看不太清楚。我们还有介绍 Windows 7。为什么会介绍 Windows 7？因为那个海外数位机会中心新成立的点是由华硕所捐赠的笔电，它里面就安装的 Windows 7。不过我们去了之后，我们就把它全部都安装了 VivoBook，然后觉得装得非常爽这样。然后华硕也不知道我们在干嘛这样。全新的电脑这样。那我们上课内容其实就像刚才阿刚老师在线里面开办的课程一样，大部分都是多媒体影音或者加上一些网络的应用，这大概是过去我们常在做的那我们这次呢，在内蒙古志工服务过程，其实这次的经验对我来讲是人生非常难忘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这次的成员非常的特别。那我稍微简单做个介绍。那我
我们以往合作都是跟公益组织合作，那当然通常是先申请政府的补助。那我们这次呢比较不太一样，我们这次呢是跟蒙藏委员会有个非常非常直接而且密切的合作，或者讲白一点，我们就是蒙藏委员会要我们去哪里，我们就去哪里。那所以呢，这次我们在一开始要做的时候，本来是说要去蒙古国的乌兰巴托，后来讲完以后呢，就说改成新疆的乌鲁木齐。讲完以后发现藏包这个很不稳定，所以改成青海西宁。那青海西宁的标高有点高，所以呢后来改成内蒙古的呼伦贝尔。我想说呼伦贝尔的大草原非常非常漂亮，我心里真是暗暗自喜，就没想到又被告知，因为这个负责人这个最近去开刀，所以要改成呼和浩特。那改成呼和浩特以后呢，发现那个校长也有去开刀，去北京开刀，我就是真的是不太清楚。最后改成呢是锡林郭勒门苏尼特正右旗，什么是什么地方？因为我们后来就到了这个地方，那各位可以看到下面有一个蒙古族中学堂，上面写着蒙古，那对我们相是一个相当一个特殊的经验哈。那我们在先前的过程里面，就是同学们，我们有些同学参与这个海外的志工活动大概已经是第2年。那以往这个为什么我们可以做海外的国际志工？其实我们的英文也没特别好，其实你到越南也不会讲越南文，所以我都挑那个不用讲英文的地方。然后我们在胡志明市讲中文还比英文有这个通，因为胡志明市有非常非常多的华人后裔。那其实真正的原因，其实应该是说，我们因为有先前在台湾的偏乡做资讯志工一个长期的经验，那我们在这3年几乎在那个石门也全部都是推动自由软体，那也刚好获得当地的校长的全力支持，甚至那些电脑我们也都是装上 EasyGo 这样。那这个所以其实我们的孙子密做的事情，我个人觉得是非常非常的认同。那我们在服务的形式呢，我们就问一个问题，其实这是我们志工活动跟一般在谈自由软体最大的不同的地方，就是自由软体要用在哪里，要用在哪里。那我们这次呢，其实因为在这个蒙藏委员会蒙事处的这个海处长的这个英明的指导下，不是，因为他是蒙古人，所以他也希望能够照顾到他的家乡的同胞。他希望让草原的孩子看得懂外国的报纸，看得懂外国的新闻，所以他需要2个特色：英语跟资讯。那我们去到那里，我们去的那个地点，事实上在70年代以前，这个中国共产党是不允许外面的人去，那里保留非常原始的特色，而且是蒙古人比例非常非常高，因为中国人在管理少数民族呢，他就是把大量的汉人把它引过去，借此控制。所以在藏区为什么会比较问题比较多？因为藏包不允许那么多的汉人进去OK， 然后呢，这个时候一样，我发现呢，认识孙子密的好处就是我每次可以拿着他这个当招牌，我又把 EasyGo 又搬过去。那我们这次为什么要把它搬过去？因为我们去筹措了27部的2手电脑，这些2手电脑呢，完全都是杂牌军，其实很多 Windows 根本也没办法换，所以呢，我们发现呢，Linux 刚好就可以去解决这样子的问题。那我们到底捐这个2手电脑、再生电脑，因为再生电脑的捐赠其实很多被诟病的地方，但是我们到那里去之后，我看到以后我就放心，为什么？那里全部都还用 CRT 的萤幕。那我想在台湾的学校已经很少看到 CRT 的萤幕，不过当然当地正在改变，因为王永庆先生呢，我们在那就是当地刚好有见证到，他捐了18亿，在内蒙古自治区盖了好多的小学，那里面就有非常非常新颖的设备。那刚好可是我们是到蒙古族中学，不是到蒙古族小学，所以还好，我觉得电脑还很有用这样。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希望让教学方法可以整合这些资讯科技，所以我们针对它应用场域，然后呢，针对这个教学的手段，然后来发挥呢自由软体的价值。那我个人觉得这是还蛮好的。那事实上是因为我们希望后面还有一些后续，换句话说，因为中国大陆有53个少数民族，那其实每个民族其实有它的需求，比如说像蒙古文的电脑系统，在中国大陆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他们可以用的软体也相当的少。那我就发现说，我们 EasyGo 在做的这件事情，就刚好可以派上用场，他们也可以发展出。所以我们当时呢，说服一个数学老师说，你要不要开始来推动这个蒙古文的 EasyGo 的版本这样。那为了这件事情，我们也去北京拜会这个
北京中央政府的国家民族事务委员会的国家民委，然后去跟他说明，那也现场呢也跟他介绍了这个 EVGo， 我发现效果非常好，因为中国大陆其实年轻一代的这个领导呢，想法其实他们 open mind 的情况远远超出我们的想象。那这次呢，还有非常棒的一件事情，就是下午各位会听到黄俊荣老师的介绍，就是说他也帮我们联络了在北京的 GNOME 的用户组，那我们在现场做了一些交流，都非常的棒。还有这下午这个讲者许惠美老师帮我们联络了上海师范大学，我们去谈 Scratch， 这些教学，那发现呢，我们台湾真的还有一些优势。那我们也遇到那个在上海这个非常一个学期，也不知道一学期还是一年学费要15万台币的这种高中，它也不过教 Scratch 而已，我们小学就有。我们学费又那么便宜，对不对？我觉得这才是台湾真正进步的地方。我们把钱用在非常非常的对的地方去哈。所以，我们这次的组成呢，是非常的多元。那这是我觉得有生以来，真的是有生以来，我觉得最棒的一次经验。我们学校，我们资管系，我们学校英美系，有佛光大学的这个许惠美老师，然后有文德国小殷志老师，然后还有这个孙子密。那我们这次去呢，透过这么多元组合，我就发现说，哇，原来合作的力量这么大，我以前都没有想过。就发现我这个是历年来带志工活动啊，这个最轻松的一次，在现场他们都可以帮我很多事情都处理得非常非常棒这样。那我们这次呢，内容呢大概就是在软体的使用跟软体创作上面，然后那志工希望能够透过软体教学，然后参与一些自由软体用户社群的一些经验交流。那所以呢，我们在这里面有一些把一些这个资讯科技呢应用到英语的教学。那至于我们在电脑部分，我们其实是比较着重在 Scratch。为什么？因为我们英语的部分有读者剧场，我们就想办法让在这个 Scratch 里面去做读者剧场。但是最简单一件事情，在 Scratch 里面直接可以做英文单字的闪卡。那其实用 Scratch 来做就非常非常好。换句话说，我们没有把 Scratch 当成是一个软体开发工具，我们把它当成是它可以用来帮我们辅助我们学习，或者是我们要准备一些教具的一个工具。不要把它看成说好像是很硬生生的要写开发软体啊，听起来好像一件很大的事情。那我们在做志工的培训，其实通常是态度比较重要。那我刚才提到，彼得·杜拉克在做非营利组织管理的时候，他有一个很重要的理念，不是很重要，就是理念认同。理念认同呢，它基本上就可以形成一个非常好的群体。就像我们这一次可以整合这么多的资源，然后一起到内蒙古去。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给学生做了非常非常多这方面，不管是社区营造啦，或者是整个全球局势在志工方面的一些发展比如说全球南方等等的一些培训。那甚至当然也有 Scratch、Arduino 的一些整合不过技术类相对少。那这个就是我们在因为有点暗不知道各位能不能看得很清楚，就是我们在内蒙古的一些情况。那如果你有看到右下角的话，这个地方它这个是 CRT 的萤幕，这是我们在蒙古，但是它整个环境保持得非常好，因为那里没有蜘蛛，所以不会有蜘蛛网。换句话说，那间教室多久有人用，有没人用，我们都不知道，因为看起来都像新的。换句话说，10几年前的电脑看起来全部像新的，这是很恐怖的一件事情，因为在台湾好像不会遇到这样。好，那这是我们在前进到内蒙古这个蒙古族中学的过程。那我们每天呢，一开始我们会唱一首歌，这首歌呢是 John Lennon 他唱的这个非常有名的，就是 Imagine。那换句话说我觉得这首歌的台版是哪个版？就是薛岳的《如果没有明天》。换句话说，我们在追求的到底是什么？那我们每天都唱这样的一首歌，让我们的学生呢可以全心全意的投入那一天的服务工作，创造那一天的价值。就好像不知道你也不用去管有没有明天，就是很真实的活在当下，而且做一件对的事情，该做的事情大概是这样。那每天当然会有一些检讨那我们在电脑教学其实跟台湾很像，不过这些图其实最主要给各位看的就是，因为实在看不太清楚，这上面的电脑萤幕全部都是 EVGo。那这个我觉得是蛮酷的一件事情。换句话说，
我们用一种非常和平的方式把自由带到中国大陆去的。然后呢，这个是我们英语教学。那英语教学其实比较可惜的一件事情，比如说像下午的讲师许慧美老师呢，他其实有做很多的体感，但是我们好像因为当时我好像在忙别的事情，就没有拍到这个相关的一些照片，有点可惜。那我们另外还有配合平板电脑，也不一定是只有 EasyGo， 还有这个 Android， 那在上面呢有用一些软体来做辅助英语教学。那这个如果各位认识陈英志老师，也许就会知道一些东西。好，那最后的时候中国大陆其实对我们后来就对我们非常非常的友善。好，那有很多，那当整个内蒙古地区呢是北方日报是一个最大的日报，那当天也都有来报道。那我们那个其实离呼和浩特有270公里远，那我不知道那个记者为什么会跑来。好，换句话说，他们觉得这件事情应该是有它的这个报道的价值。那我们大概是第一个进入到那个区域的台湾团体，好，这个是非常难得的一件事情。那除了这个以外，当然我们要做一些统战，没有？其实我们是把台湾的这个一些文化带过去，其实是让两岸的孩子呢，各位可能不太清楚台湾的孩子这些这个什么 PSP 什么这个任天堂 NDSL 什么都很熟，对不对？其实那里的孩子都没有这些东西，那里的网咖也都很简单。好，那我们就把一些台湾的一些有趣的东西带进去，发现他们这个都很喜欢。那这个是我们在那里呢，会用闯关的方式来验证他们的学习成效比如说英文学得怎么样等等，或者电脑学得怎么样。然后另外呢，因为我不知道各位老师知不知道，因为台湾有一个最北端的老年国小，他们有在推动这个风筝还有石门国中也有在推动风筝。那这个风筝，台湾其实有一个特色风筝叫梦情风筝。那老年国小的蔡信义主任他这个非常的擅长。他那个材料都已经准备好，所以我只要打通电话给他说，那个材料你可不可以帮我准备一下，花多少钱？他会帮我准备好。他已经连续2年都帮我们做这个国际志工这个准备这个风筝材料。它事实上是用碳杆，然后用垃圾袋，所以我们非常好期待。去那边做起来也效果也都非常的好。那我要说明的重点是什么？有2个。第一个，我们利用自由软体呢，先在上面做这个风筝图样的设计。那设计完了以后呢，这孩子就可以知道说他在上面绘图是怎么样，他就可以到时候可以先做一个模拟。那第2个重点是什么？第2个重点就是说，其实台湾真的好多中小学的老师真的好厉害，我真的是由衷的佩服。如果没有当资讯志工，我大概没有办法理解，就是大家都默默耕耘在做，觉得自己有兴趣的事情，而且把它做到好，那这个梁启超先生有讲一句话。你就是忠于自己，把事情做得好，你就是1等的。我发现台湾真的中小学老师很多都是1等，我就非常的自行惭愧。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因为有感于这次福岛海啸，那很多人找不到自己家人的照片，所以呢，也为了让我们的学生可以更了解当地的生活，所以我就要求我们的学生呢，尽可能的联络那些孩子，然后去他们家做拜访。那我们的学生去之后呢，就发现给他们的冲击非常非常的大。到底什么是草原？到底什么是蒙古的这个同胞？这样。那另外呢，当地的计程车司机，他知道我们在做志工活动，他觉得我们好伟大。其实我们一点都不伟大，我们只是做很简单的事情。他有时候还会偷偷跑去玩一下这样。那他每次叫他的计程车，他完全不收钱。这个其实是相当让人感动。不过我送他高粱酒，他就收了这样。那这个是我们在北京呢跟葛浪用户组的一些交流。那也许如果有机会呢，下午的黄宣华老师可以说明，可以做一些更完整的补充。那还有跟上海师大 Scratch， 他们对这些教学都非常的有兴趣。那我要讲的一个重点就是说，其实大陆在发展这个积极发展的过程里面，其实他们的求知欲望非常非常的热切。可是，在台湾相对的是比较冷淡，相对是比较冷漠的。好，那当然我们今天来的人也很不错啦，蛮多的。好，但是还有一些空位，我就觉得很可惜。那我不瞒各位说，我第一次听 Eric 演讲的时候，其实我也睡着了。Eric 不相信这件事情，他想说我演讲这个能力这么好。那我当时睡着是因为我前一天在赶东西了。好，那一年听完，其实我完全没有做自由软体。
我是事后，第2年我发现说，哎，那我们的服务应该做一些改善的时候，好，那在那个那时间已经超过了哈 ，OK， 那我就赶快把它结束掉哈。那我们这些有些学生他们提供一些心得了哈，那我们学生发现做完这件事情，他觉得只要想去做就可以很棒，那他可以有一些很深层的回馈。那另外有位英美系的同学，他每一个心得里面都提到4个字：自由软体。我看到以后差点傻眼，我看英美系的同学，我们资管系的同学完全没有提到自由软体，就是英美系的同学，他感受非常非常这个激烈。好，那他其实今天有在现场当服务人员。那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是一个很棒的一个收获了。好，那其他东西我就先跳过去了哈。好，那最后呢，其实我想讲跟各位分享，我想其实现在当老师是不像以前了哈，我想大家都明白哈。不过这么忙碌到底是为了些什么？好，那我们的院长呢3番2次的提醒我说，季老师你是个该生的。好，那我倒是还蛮这个安心自在走我的路，就是我每年就带着这些孩子，然后去偏乡啊，去国外去做志工。那我觉得我已经在做亿万富豪，他赚到1万以后在做的事。那我在想，我到底还有什么好担心的哈？我至少我是这样想哈。那这个最下面那一句话呢，基本上是要搭配这个孙子兵啊，哈，他这个定了一个调，就是今年我们那个一力购10的版本是一个打叉叉一个 X cross。好，那我就想到了说，哎，其实我们每个人心里面都有一个非常深层的期待，是我们的生活可以很容易的去跨越一些障碍，让生活变得更简单一点，就像 easy to go 这样。好 ，OK， 那本来有个影片，不过时间超过了，很抱歉没办法跟各位分享。那我的报告到此为止，谢谢。谢谢。